19岁姑娘爆发力堪比世界名将，拿下亚洲田径锦标赛冠军，100米赛场跑出无人区，3天夺短跑2金，却不是专业的。这个姑娘是来自宜昌的熊诗琪，是武汉理工大学2022级新生，现在还没上大2呢。而当我们打开熊诗琪的个人主页，上面居然写着“中国跳远运动员”7个大字，她居然不是专业短跑的，主页甚至是完全不同的跳远。20届亚洲 U20 田径锦标赛，在熊诗琪大一放暑假的时候就被选中代表国家前往韩国参加亚洲 U20 田径锦标赛。这一次的国际赛场，国青队给熊诗琪报名了100米单项、女子4乘100米接力赛。谁也不知道，今年的亚洲田径锦标赛，中国19岁姑娘熊诗琪将闪耀全场。来到女子100米的预赛，现在韩国人都以为熊诗琪是来陪衬的，直接安排到最偏僻的第8跑道。虽然地利不合，中国姑娘却不在乎，真正的强者从不会抱怨环境。准备迎接中国姑娘的恐怖统治力吧！比赛开始了。熊诗琪的爆发力太强了，直接把赛场跑出个人秀，毫无疑问在全预赛中以第1名的成绩强势挺入决赛。熊诗琪这一次被安排在第6道的位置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第3道的姑娘也是中国选手，年仅17岁的刘霞君，元气满满的中国姑娘，她和熊诗琪一样，都是以第1名晋级决赛。자, 그리고 스리랑카의 디나라 라시미 반다라 델라 선수입니다. 네,女子100米决赛开始了。刘霞君的起跑速度非常快啊，她跑在了最前方。熊诗琪前期稍慢一些，但是她的后程爆发力太强了，直接从第6逆转到了第1，没有人追得上。熊诗琪拿下第1，11秒61，熊诗琪是冠军。第2个跑过终点的是17岁的刘霞君，她跑出了11秒85，拿下亚军。让我们回顾一下这场精彩的100米决战。在比赛开始的时候，刘霞君瞬间冲了出去，就是这样的四川萌妹，到了赛场上简直换了个人，直接开足马力往前冲，好几个外国人愣是没有追上那一个人。起跑落后的熊诗琪后程直接爆发了，一路反超5人，拔得头筹，甚至在熊诗琪的身后再次形成了一小片的真空地带。这就是中国姑娘的威力吗？包揽亚洲田径锦标赛冠亚双王。熊诗琪和刘霞君携手参加女子接力赛，刘霞君、赵君妍、黄娜、熊诗琪，中国4小神鹿出战。这一次，中国队又被安排在了第8跑道。本次比赛的对手泰国和印度队状态饱满，实力在20以下的同年龄段是一流水平。让我们看到这场亚洲青年顶级决赛吧。第1棒是起跑一绝的刘霞君，虽然位于第8道，无法观察对手的动向，却一开始就为团队打下优势。中国队位于第1。第2棒是赵君妍，交接的时候出了点失误，再加上印度队中的女子选手不简单，很快就被印度队追上了。泰国队也越过了我们，中国队位于第3。第3棒是黄娜。黄娜发挥出完美的弯道实力，成功把第3的位置逆转成第2。重担来到了熊诗琪的身上，她完美发挥了第4棒的作用，以超强的爆发力绝杀了印度队的选手，成功拿下第1。
이채은 선수한테 넘겨줄 때만 해도 네. 크게 차이가 나지 않고 네. 선두권하고 같이 받았거든요. 네. 이채은 선수도 잘 쳐줬고요. 네. 여기서 이제 세 번째 주자 신가영 선수에게 바톤이 넘어가는데 바톤이 여기서 조금 살짝 스피드가 주춤했습니다. 네. 저하됐고요. 네. 자, 이때만 해도 인도가 바톤을 제일 먼저 받았어요. 여기서 또 대한민국 전하영까지 연결이었는데. 자, 신가영하고 전하영하고는 전혀 바톤이 안 맞았죠. 네, 사인이 맞지 않았습니다. 네. 이때 인도가 먼저 바톤을 받았지만은 네. 마지막 앵커 시홍시치 중국이 예. 역전을 시키고요. 앞으로 在中国四小神鹿的努力下，以45秒05的成绩夺得第2金，这就是中国田径的未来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谢谢大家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中国14岁田径天才少女100米赛场12秒04称霸全场，一天打破2次纪录，甚至达标了国家1级运动员健将标准。中国田径再出一位天才少女。这个小姑娘是重庆小妹程晓玲，程晓玲就读于重庆10，她从小就喜欢体育，虽然才14岁，就拿到过2次全国中学生田径锦标赛女子100米的冠军。在2023年全国中学生田径锦标赛上，程晓玲再次参加女子100米的比赛，在预赛中，程晓玲的表现就非同凡响，让我们看到比赛吧。第3道的是程晓玲，很快比赛开始了。程晓玲跑的实在是太快了，12秒19。在预赛上可以说是程晓玲一骑绝尘，她都跑到了终点线，第2名和第3名却在4米开外，最终跑出了12秒19的好成绩。程晓玲再一次打破了赛会纪录，国家1级运动员的标准，女子100米成绩在12秒34以内。14岁的程晓玲在预赛就跑出了如此好的成绩，不怪其他人打不过呀。程晓玲以预赛第1名的成绩成功晋级决赛。第3道的又是程晓玲，程晓玲决心要在这个赛场画下自己的一笔。程晓玲最大的竞争对手是位于第6跑道的初参学姐曾希文。曾希文在7月份举行的 U 系列田径联赛以12秒33的成绩获得 U18 女子组冠军，并且达到1级运动员标准，是一位十分强劲的对手。让我们看到本次的决赛吧。枪响开跑，程晓玲的起跑反应非常快，曾希文稍微慢了一点。程晓玲的状态实在是太好了，本来就一直处于领先地位的她，在中段就直接爆发了，一个加速就甩开了所有的对手，成功第一个冲过了终点。12秒04，程晓玲成功卫冕初中组女子100米冠军。这场比赛中，程晓玲的表现太优秀了，决赛中再一次打破赛后纪录，而曾希文也十分亮眼，跑出了12秒34的好成绩，成功拿下亚军。第3名还是重庆的小姑娘杨慧，跑出了12秒44，拿下季军宝座。程晓玲不仅打破了纪录，还再次拿到了全国初中组的冠军。但是她没有骄傲自满，而是继续参加比赛。这是初中女子4乘100米的比赛。在这场比赛中，程晓玲的表现是最亮眼的。重庆10队在前期一直处于落后位置，程晓玲是第4棒。当她接过交接棒的时候，奇迹开始了。程晓玲最后50米奋力一搏，直接逆转战局，在最后一步绝杀了对手，成功拿下冠军。
程小玲的表现太让人敬佩了，尽管她还是一个14岁的初中生，却比许多人更坚韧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谢谢大家，咱们下期再见。14岁中国天才少女拿下世界中学生田径冠军，100米赛场狂飙11秒56，一举追平赛会的41年纪录。这个女孩就是宁波小飞人陈芋协。前段时间100米跑出11秒57，成绩轰动体育总局的也是这个小姑娘。当她参加完短跑比赛，摄影机往往只能留下陈芋协一个人的身影，因为如果不是摄影师果决跟上，陈芋协甚至都要跑出镜头范围了。别看小姑娘2008年12月出生，现在才14岁，还在上初2，却是国家认定的女子100米、200米一级运动员。100米成绩半年内3破个人最好纪录，就连日本公认的第一天才3好美女都被陈芋协远远甩开。甚至在打逆风的情况下，陈芋协在200米赛场狂飙出23秒61的超强成绩。这一成绩让陈芋协不需要参加选拔赛，直接可以参加世界中学生运动会女子200米的比赛。而在女子100米的选拔赛中，陈芋协直接狂飙出11秒57，毫无悬念成功入选。这是在巴黎里约热内卢举行的 U15 世界中学生运动会，来比赛的选手都是14到15岁的选手。北京时间2023年8月22日星期二凌晨，女子100米预赛第3组，陈芋协位于第8道的位置。因为这才是第2届 U15 世界中学生运动会，所以场地看起来没有那么的好。但是来比赛的陈芋协无视这些，随着起跑开始，陈芋协就冲了出去。这个步频很快了，却还是陈芋协有所收敛的情况。Junto com a chinesa， 陈芋协第一个冲过了终点，小陈的预赛成绩是11秒76，不仅是小组第一，还是全预赛第1名，成功晋级决赛。再看一遍小陈预赛的表现，咱们就进入决赛。这场比赛的第2名成绩是12秒43，第3名的成绩是13秒48，小陈拿第一，所有人都服气了。让我们看到陈芋协在决赛中的表现吧。小陈骄傲地向全世界展示胸前的国旗，笑容灿烂的不得了。这场比赛，陈芋协因为预赛的成绩被分到了第5跑道的位置。来自全世界各地最厉害的8位田径天才即将展开激烈的100米大战，其中最为优秀的，除了咱们中国的陈芋协，还有位于第2跑道来自马耳他共和国的西亚欧。很快比赛开始了，陈芋协起跑稍微落后了一点但是只用了10米，陈芋协就把差距补上了。接下来的比赛简直是陈芋协的个人时刻，没有人能和他保持在一个身位，冲过了终点。陈芋协冲过了终点，拿下了世界中学生运动会的100米冠军。这一次陈芋协的成绩是11秒56，他不仅再一次打破了自己在100米的个人纪录，甚至追平了赛会41年纪录，而且还是 U18 的纪录。让我们看一下慢放啊，第2跑道的西亚欧，这个女孩的起跑是最快的，小陈在起跑能排在第5。不过在进入比赛后，小陈直接开启狂飙模式，一个个把前边4个人超过了，以第1名的成绩冲过了终点线。西亚欧紧跟其后，以12秒16的成绩拿下亚军。来自巴西的斯吕亚则是以12秒34的成绩拿下季军。这场比赛小朋友们可能不太适应，6道的墨西哥小姑娘从起跑后就严重左偏，差点跑到小陈的跑道上了。小陈没办法，只能也开始向左调整，然后直接加速甩开所有人，要不然很有可能会发生打手的事情，严重影响发挥。我觉得小陈太机智了，四肢发达，头脑还聪明，十分期待小陈在接下来的200米，应该是在23号开跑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关注都是最好的支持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谢谢大家，咱们下期再见。